舒服，很美。而且你看到那个首先我们眼前是没有那个所谓的债务，真的然后完全没有。这边就刚刚有一滩水，两粒咸蛋黄，对，同时间出现了。哎，这一次的这个旅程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很难得，是因为人在一起。对，然后到一个 OK，地方，然后一起去玩，有的没的这样子。然后可以有一些体验是3个人都没有体验过的，对水河游艇，对不对？是哈，当然也有很多一些照片，我觉得是很值得回味。真的，大家好好的回味我们的影片了 ，OK， 好了，Cheers，Cheers，马上吧。Would you lie with me and just forget the world? 你会这一次快点，3、2。